咽喉气管做完了以后，再做支气管。大家要记住啊，做完每个反射区之后，你感觉你的润滑的凡士林啊，或者说你护手霜少了一定要及时加啊，不能把皮刮破，不断的强调这点，因为刮破了以后你下次就不能做了，要休息很长时间啊，反而还比较疼啊，这个是不划当了啊。我们唯一要注意一点的就是你反射区必须要涂上油然后再操作。我们给大家配的这个凡士林呢，就可以杀菌消炎润滑，这效果很好啊，不用担心说你给操作的时候还感染脚气。我做这么多年从来没有感染过，包括师傅说30年来都没有过啊。所以我们用的就是医用凡士林，还是非常好的啊。好，在操作的时候也一点一点刮，你看啊，这个是成一个喇叭口状，那么我们在操作的时候呢，也是要按到位啊，从上往下刮到里边完全发热啊，它这里边也有一些小的反应物，那么这些阳性反应物啊，你必须要刮到位啊，把它刮完全发热。比如说有长期支气管炎的人，我曾经做了2个案例非常典型，一个是将近50岁，咳嗽咳了30多年，是他自己说是初中的时候开始咳，为了治好自己的咳嗽啊，他是每年到了秋冬就一直咳，河南人一直咳，他特意去学了医，结果呢还没有把自己治好，后来就是到长沙调理的时候，我整整给他做了1个月啊，调好了，30多年的咳嗽就这么按好的啊，大家也可以坚持做。还有很多皮肤病的啊，好多人在问，那皮肤问题也可以按肺的反射区。中医讲呢，肺主皮毛，我们皮肤也是呼吸的，它是跟呼吸系统啊是一致的啊。我现在在操作的时候，大家看啊，我是先从内侧往外侧这么一两下的刮，是干嘛呢？先简单的诊断一下，判断它有没有敏感点。大家也可以跟着我把整个反射区刮一遍，因为它的面积比较大，你要判断出哪些地方有敏感点，我们讲的敏感点的这个操作嘛。所以呢，大家在找到我找到的这个区域，它的敏感点是比较明显，有颗粒感，所以我在操作的时候多刮一刮啊。它这种就是这个脚呢，主人啊，我们模特呢，他的皮肤也偏干燥啊，而且呢到了秋冬也会痒，所以啊，这个如果有相同症状呢，就是有什么干燥综合症啊，或者皮肤发痒啊，身体出汗比较少啊，或者是基本上不出汗啊，也记住啊，我们整个肺的反射区啊，你要每天坚持做，我相信你做几个月以后变化都会非常明显啊。如果是天天做，我估算根据我临床的经验呢，一般就1个月变化就会非常大。因为皮肤的问题啊，它不可能是1天形成的，它就是很长的时间，所以如果能1个月把你皮肤的问题解决的，效果还是非常好的啊。好，这里颗粒也比较明显，所以我们在刮的时候呢，碰到的颗粒感就是我们里面的阳性反应物比较多的时候啊，多做一个试灸就可以了啊。大家在做的过程当中呢，就像我在操作，我操作因为比较熟练，可以快一些。你们操作不熟练，你就一下一下的做啊。这些原则必须要有渗透力，为了让反射区啊完全发热。完全发热的标准是我按这里慢慢按完以后，它的脚趾头也能发热，这叫反射区的脉冲反射往外辐射，它慢慢能传导出去啊，这样效果才会好。像我们以前在操作的时候，临床在操作的过程当中，按几个反射区以后，整双脚就热乎了，然后整双脚把这个问题调理完以后，比如说我咳嗽的就按这些反射区按完以后，整双脚就热了，第2天还是热的啊，这样呢，它的持续作用啊，效果就会非常好。大家在操作的过程当中啊，要不断的去感受里面阳性反应物啊，从内侧慢慢的刮啊，这样刮过来，
一定要注意啊，我们在操作的时候，这手是搭在脚背上，如果说我只是这么扶，它就很容易动啊，这样扶着可以在脚背上有个支撑，这样呢我们的渗透力啊才会加强啊。好，操作完了以后呢，你们可以用手背啊这个贴，是非常发热的啊。好，左脚的脚底啊做完了以后呢，我们开始做脚背，整个脚啊反射区都是先在脚底做完，然后脚内侧，然后再做脚外侧，再做脚背。如果没有反射区的地方，你就可以不用做啊。现在我们只有脚底和脚背需要操作，那么我们就按着这个位置开始揉按。好，按住这样揉按啊，顺时针逆时针都可以，还可以啊从上往下推。在推的时候大家要记住啊，脚背啊它的肉会比脚底还少，所以呢在操作的时候呢，大家的力度啊可以再放轻一点。我们要记住，渗透力是最关键的，不是用蛮力啊，渗透力要求的是持久有力、均匀柔和。最后一个词非常重要，柔和的力按起来会舒服，是痛快啊。之前也讲了好多次的，不是痛苦，我们享受的是痛快，是快乐。按了以后身体好，然后按的还会很轻松放松，而不是按的时候龇牙咧嘴疼的要命啊。好，这个反射区按完以后呢，然后就是按气管反射区啊，上面这个是咽喉，现在是按气管反射区。今天啊跟大家讲的啊会非常细啊，不要嫌得我啰嗦啊，大家跟着我一起做，做完一遍以后你脚就会发热啊。然后如果有咳嗽的话，做完一遍立马能减轻很多啊，不能说咳嗽一做完立马就好，这个不太现实啊，毕竟咳嗽也是一个反应，它需要的时间呢会长一点啊，希望大家能坚持，每天能按一按啊。好，这个操作完以后呢，然后我们再都发热了啊，发热还比较好。好，做完啊，记住啊，把左脚拿的盖好，因为我们把整个反射区啊做发热，发热完了就不要让它晾的凉了啊。如果是夏天的时候，你只要轻轻的盖个毛巾啊或者毯子之类，还是要盖啊，不要让它凉了。好，左脚按完，按右脚，右脚反射区一样的这个位置啊，按住揉按。大家看啊，我的手是有在脚啊，这个是中指后背，脚背要有两个手指头顶住，然后把它按住，这样的操作啊，它就不会跑。如果说只是这样按，力都会被抵消掉很多啊，这也是一个小技巧。在操作的过程当中啊，你要用最小的力达到最大的效果。就像师傅第一课的跟大家讲的，我们要用4两拨千斤的力啊，这个力越巧柔和，你产生的效果它就会越好啊。而且呢，巧劲，你使得巧劲以后，你自己做又轻松而且舒服啊，这是我们要达到的效果。好，这个阳性反应物啊比较明显，那我们在操作的时候呢力度也可以稍微轻一点。操完了以后就到了我们的支气管啊，支气管的时候还是一样要顶住啊，这样顶住按就好一点。在操作的过程当中啊，去细细的感受，比如说它的这个支气管这个位置有阳性反应物，那我这个位置多刮一会儿多做一个4、9都可以的啊。好，大家在做的时候左脚做完肯定是有一些变化，或者说你身体如果有咳嗽特别是有咳嗽的，你可以反馈一下可以停下来打打字
跟我说一下啊，也跟大家反馈一下你的感觉，我们在做完反射区有什么感觉啊？希望呢大家可以多多相互学习，相互的提醒，一定要操作，操作完以后呢，把你的感受啊，反馈回来啊，感觉一下。